你家孩子最近有没有咳嗽咳痰呀？那个痰啊卡在那个嗓子里啊，上不来下不去，半夜呢咳醒了以后呢还睡不好。今天教你2招啊，让孩子呀少遭罪。第一个呢就是孩子咳得停不下来，他咳黄痰，咳急了呢，呼哧呼哧的喘，可能还觉得憋得慌，嗓子呢可能又红又肿。这种情况下，8成是病毒在捣乱啊！你光止咳不行，治标不治本，得把这个病毒啊压下去。这种情况下呢，你可以在医生指导下，给孩子口服那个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前期孩子咳嗽不停的时候呢，给他及时用上。它里边有这个麻黄呀、杏仁啊、金银花呀，包括鱼腥草，可以清热解毒，宣肺化痰，止咳平喘，它能把孩子这个痰啊帮着孩子排出来。第二个办法呢，在家就能做啊，就找个枕头，让孩子呢趴着，屁股给他垫高一点，然后呢，让孩子呀深吸一口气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可以用这个空心掌，就这种空心掌，从孩子的腰往肩膀这个方向，拍打，边拍打呢边让孩子呀使劲咳。这个办法呢，能把这个痰啊顺着那个气管呢，给它很容易的就滑出来。你可以试试。特别提醒啊，如果孩子发烧超过3天了，或者是咳的小点发紫，一定要及时去医院。你学会了吗？点赞、收藏起来，转发给家人朋友，让更多人受益。